各界记者会对头到尾，三到五分钟的结束啊。重点一个，就是我没有吸毒，我没有吸毒，我没有吸毒。所以我今天有一我迄个崔丁管甲大家宣布，讲哦，今天基隆市政府有重大宣誓啦，对，哎呀，高票跟这发布重讯，就是市长谢国梁自述啊，跟你讲自述，我没有吸毒，请基隆市民奔乡走告啊，跟大家讲说，南起定没有吸毒，南起定没有吸毒。什么时候需要大家去解释有没有吸毒？你有听过任何一个县市长跟大家讲说我没有吸毒吗？这种话其实没意义。谢国梁这几场记者会开下来哦，他都在讲人呢，你知道吗？啊，比如他也骂林佑昌啊，啊骂叫请我吃卤肉饭，然后去骂 Net， 嗯，就是他没有在讨论那一栋楼的事情哎，伊无咧讲诶其他一栋老化新的代志，伊拢会讲人呢。就是说他怎么会在一直在讲那个人，然后或者是讲到那一栋就讲到钱。你当一个市长哦，你应该是想办法说，哎，我这一栋把它弄得更好啊，现在换新的团队来接手。我要跟大家展现说，哎，你看我现在进的这个团队哦，哦，带来更高光荣感哦，所以他们要做什么做什么，啊，咱市政府给收偌济钱，偌济钱，偌济钱，这才是重点。而谢国梁，我觉得他一直搞不清楚状况，然后他现在开记者会都是现在自己的逻辑，就一次讲一件事情。他刚去国民党开中央党部开记者会，也是说我今天就讲这件事情。那至于其他问题，我知道民进党会再拿其他问题出来问我，所以等一下我们发言团队也有来。各位媒体，你如果有问题可以问我的发言团队，我们回基隆以后啊，会在直播跟大家解释。就是他那个记者会全部在他控制哦，我讲一道，讲一题，啊，您都没当问，啊，其他人问其他，我都会照。哎，这很像艺人的那个规格，你知道吗？艺人就是问完之后就立刻转身走人，你只能问一题哈。对，而且他有时候记者会，有时候直播。哦，直播的是没当门，哦，直播的没当门。啊，有时啊半暝啊开，有当时啊透早开，啊有当时啊是家人开，有当时啊是国民党。哎、欸，但人家说今天进步了，人家今天至少是在市府开啊。不是他在，都在立院啊。不是他在市府开，然后你知道他开场第一句话说什么吗？哦，好喘，让我喘一下。让我喘口气。不是啊，你不是市政府上班吗？你开记者会所在，你咧办公室行出来无几步嘛？你在喘什么喘啊？然后就说哦，最近某位太多，让我喘一下。我觉得这对大家对基隆市民来说，并不是一个看起来很称职的市长，好像你的心思都没有在这里，好像你也是一个市政府的发言人，一直想要辩驳什么啊、哦？所以今天这个谢国梁说他没有吸毒，呼吁基隆市的市民奔乡走告，遇到人就讲我们市长没有吸毒，要跟他讲，跟大家讲清楚啊，因为他为了要自清。他说他也会去验尿、哦、他也会去验尿证明他没有吸毒、哦欸、所以这个是基隆市今天市重大宣誓登记都要跟大家说说我们市长不吃毒、欸哦、所以以后是市民都要这样子，我们市长没有吸毒我们市长没有吸毒要到处讲吧。因为今天我就问了现场的记者，他们傻眼咧，傻眼到呢他不晓得谢国梁只讲了这句话，所以忘记要堵麦克风，因为谢国梁人就走了。好，但是我们请教郑浩，因为这几天呢是不是谢国梁开的记者会很像有点不知所以然啊，二月十九号不是开直播吗？啊，不是说民进党团很更小吗？好，之后呢，因为这样的歇斯底里反应呢，林佑昌就质疑说，那你是不是喝醉酒了，还是怎么了呢？好，二十号呢又开了一个直播记者会，就包括要王一闯好好道歉呐、啊，说、哦、如果只收1500万呐、啊，就是切肚肚啦。然后之后呢，在党中央今天在党中央开了记者会哦，2月21号在党中央开了记者会。好，今天呢是在市府开了记者会，他说今天开的是。正式记者会是因为哦，林佑昌指控我吸毒，这种人身攻击让太太让家人忧虑失眠，请林佑昌公开说清楚我到底有没有吸毒，我会考虑去医院自清，采取法律行动控诉林佑昌。到十九号这几天了，四天了，哎、欸，是不是现在才睡醒嘞？我跟你讲，为什么他要开一个记者会？特别证明，特别证明他没有吸毒，吸毒，因为他。看了半天，他们幕僚最近一定每天开会嘛？那幕僚我们在开会做危机处理的时候，是哪些点会赢，要打；哪些点会输，要避嘛，对不对？他看了半天就发现吸毒这点会赢，吸毒这点会一定是这样嘛？杀这一点是不是？他这些真点很多嘛？权力机哇，老汉这是真的很少。有没有黑衣人？有，真的有黑衣人也打输啊，四个警察不止啊，我随便点就一大堆，对不对？所以呢，看了半天，真的，哎呦，
这点喝酒他都不敢讲哦。肯见有喝，他到现在还不敢讲他没喝酒哦，他只强调他没吸毒哦。哎、欸，不是，可是昨天发布的讯息是东岸商场的产权争议重大讯息，要跟大家讲哎、欸。我没吸毒，对，对不对？就是关于商场什么事？重要是，因为大家我现在已经上擂台了嘛，没有冷处理的空间嘛，叫互殴嘛，对不对？那互殴了半天，那你要找对方弱点啊，对不对？他唯一找到就是证明我没吸毒嘛，所以明天啊，礼拜一。保证再开个记者会，我验了，剪头发，当然剃头发，跟晚安小鸡一样剃一半，有没有剃头发？然后去一送毛囊，然后再按铃控告，哦，全部都琢磨在吸毒啊，产权这个东西，对啊，可问题是，我们的讲是形容嘛，你真的很呛，刻了什么都给我一点，这是网络用语嘛，对，对不对？这个人谢国梁，你到底刻了什么？都给我一点，都给我来。这网络用语嘛，没有人真的讲你吸毒嘛。可喝酒他竟然不敢反驳，这很怪。哎呦，是不是你阿丢了没有、啊？比我常年饮酒的经验，可能有喝一点，喝一点什么不知道，可能是茶或水，他可能有喝一点。他就是说，应该是说他应该有喝，应该有喝，这样就好了。他不知道喝什么。对，对，以我常年饮酒经验，应该有喝，应该有，不然你怎么直播说谢国梁那个镜头，打不看找不着他直播的画面？他镜头是在下面的，你知道吗？他不会瞧啊！你没有注意吗？这场直播镜头应该是做正常的，对不对？可谢国梁是这样子低头哎，然后摇摇晃晃的啊，很怪、欸，你连手机架都架不好哎、欸。而且我讲句难听点来讲哦，嗯。现在谢国梁抓个把柄嘛，说李鸿昌，因为李鸿昌那个全文我有看啦、啊、网友说谢国梁是不是有喝或是有吸毒嘛？嗯，谢国梁是就真的很多网友在那边留言嘛，他是引用网友。可如果要比，我们大家来比，我们先不要进细节，我们今天就专讨论吸毒。要比大家来比，那一天谢国梁直播内容是说什么？他是直接公开讲李鸿昌贪污哦。我是个快乐的正常人，我不需要像李鸿昌这样子。成年人，我是个快乐的成年人哦，而且我经济稳定哦，我不需要做图利自己或不利社会的事。可是我问你，林佑昌有没有需要？林佑昌绝对有需要。嗯，他是直接指控林佑昌贪污、欸，哎，这件事情林佑昌也要告他、啊，这件事情才是真的严重。嗯，我说你很呛，因为你真的看起来很呛嘛，也不是我觉得很呛，大家都觉得很呛嘛。那如果很呛的话，那就呛就呛一个状态，不算是什么侮辱嘛。他把呛当震惊了，他真的要去验尿了，对不对？好，那如果硬要比来谁的人身攻击，为什么李鸿昌那天会那么火气？嗯，你要还原到那个情境，是因为一个基隆市的市长很大，竟然敢公开说中华民国内政部长贪污，然后没有任何证据，要我也生气嘛？这是踩法律红线的、欸。所以李鸿昌，你可以看到那天李鸿昌部长回应是有火气的嘛，对不对？所以大家来啊，就直播论直播。那你谢国梁有没有证据？难不成李鸿昌会幼稚到要开个记者会说我没贪污吗？不可能嘛，没有就没有嘛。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这样。谢国梁，我们晚点会进入到这个东岸商场的更深水区的议题。对。可是我很确定，我看完谢国梁聚焦在吸毒这件事情，就表示他知道其他没办法回嘛。回一个被打脸一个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没有点了，明天后天验尿，剪头发，剪头发，晚安小鸡，同款发型，剃一半的。